恭喜那个我们会所的一年生日快乐，然后希望明年有更多的妹子来学。快乐，我希望来年我们会有更多的兄弟姐妹，然后在我们这边来学习，然后我们可以共同学习，共同进步。祝您快乐，谢谢师傅教我这么多，我在这里很开心。祝一周年快乐，祝师傅身体健康，也祝 Cora 越来越漂亮。希望明年有更多的小师弟小师妹来温建良国际实用咏春学拳。一周年快乐，一周年快乐。要说几句啊。Happy anniversary, Bai Sifu, great year, looking forward to next year, learned so much man, thank you. Wish Wen Jianliang 实用咏春演奏会所一周年快乐，在这一年呢，我收获的也很多，在这个时候特别想谢谢师傅及师兄，然后也希望我们的会所在未来能够越来越好，我们的队伍越来越壮大。Thank you so much guys for this amazing 2013. Let's make the 2014 even more.